前斜角肌呢是起自颈椎3到6的前结节，然后中斜角肌呢是颈椎2到7的横突后结节，后斜角肌是起自颈椎5到7的横突后结节。所以这个位置我们应该是在中斜角肌的位置。记得那么清楚。这个很重要。可以吗？有一点疼啊。好，行了，我再做一个松解。中斜角肌它是向下置于第一肋，还可以吗？好了，这个就松解好了。对，这个点有点感觉。对。有感觉吗？有点点针头插进去的那种。有一点啊。还可以。好了。现在啊，您在做低头仰头的动作试试。低头，这个下巴能接触到胸骨吗？最多到这儿啊。好，请向后仰，向后，哎，非常好。这个向后仰的角度已经明显改善了。说明这个斜角肌松解的还是比较成功。左边转的时候头疼不疼？脖子疼吗？使劲往左边转。不疼啊。好。对，这个做的非常标准，可以作为一个示范。尤其是他做这个旋转的时候，我们也能看到这个斜角肌这一条肌束非常清楚。如果是左侧的斜角肌痉挛的话呢，它通常是向左面转头的时候会受限制，因为斜角肌呢，单侧的斜角肌收缩，它的功能呢是同侧屈对侧转。如果是同侧的斜角肌痉挛，会造成同侧旋转障碍和对侧侧屈障碍。现在向左面转的话，我观察是跟右侧基本上是一样的。所以说明左侧斜角肌的这个松解还是可以的，基本上已经正常的啊。然后您再做一下左右侧屈，我再来观察一下左右侧屈。对，哎，对，最大角度啊。远一点。好，到左面停一下。好，再往右转，停一下。好，可以。注意常好，做第一次治疗之前。19号，那应该是发生在17号晚上。对，星期五晚上半夜，反正我就半夜被疼醒了，就觉得胸就是背后的脊柱的中间，大概胸椎的那一段就很疼，疼的我就把我疼醒了。我睡觉之前好像没事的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。
然后我怎么样换位睡都没办法睡着，就很疼。所以呢，星期六天气很冷，我就说在家看看它能不能自己好。但是发现就是它就经常有时候我走着路就突然卡住了，就动不了了，就那种感觉。而且吞咽都有，礼拜六一整天我在家都是很难受的，都很难受。对，但是我那个还做了拔罐治疗。对，我叫我先生给我拔罐，然后也拔罐了，然后也做了那个用那个，我就想用筋膜枪给他按一下。我说按一下是不是，我就觉得是错位了，我说是不是按一下能够把它按回位，没有用，就越来越疼，还是疼得厉害。它疼痛的位置主要集中在后背是吧？后背，我感觉就是在脊椎，因为我有颈椎的问题，我怎么感觉它怎么下移了，下到胸椎那一块了。对。同时除了疼痛，就是说就是喝水呀，打嗝，对，都会出现疼痛是吧？对，而且就这个症状出现以后，我平时没那么多嗝的，但是这时候就觉得好像就很想打嗝，可是又打不出来，因为好像就那个堵着那嗝出不来的时候，那时候很难受，就疼。吞咽也不行，吞口水都疼。对，那喝水也会有感觉？对，喝水也有感觉。那吃东西都是，吃饭的时候也疼，但是我如果说，我就把那个变一下，我就说，比方说我把脖子伸长一点，或者往前倾一点，它又没那么疼，所以我就。但如果像正常的直立着或者往稍微喝水，有时候要仰一下喝哈，疼痛会加重，对，就会疼痛。对，所以我们第一次呢做了针灸治疗，是针对于胸椎两侧的痛点附近的治疗。同时我还做了一个胸椎的小关节复位的手法。对，那是礼拜天19号，今天是25号，也就是1周前。做完之后，您回去以后是什么感觉？所以我就觉得第一次针灸，我的背是已经治好了，就它不疼了，就那个脊柱那个疼点不疼了。但是我的那个吞咽和打嗝这个症状，我觉得还是没有改善，至少没有明显的改善。对，所以礼拜二我们就做了第二次治疗，就是19号，星期天，对，星期二，20号隔了一天。做第二次治疗的时候，我主要针对的是斜角肌。因为我考虑，这个打嗝和喝水引起来的这种疼痛呢，很有可能是斜角肌压迫了，就是相关的神经，膈神经还有迷走神经这些位置，因为它跟植物神经有关系，所以我们松解完斜角肌之后，后来您的感觉有什么变化吗？对，我当时觉得很神奇，因为你给我做的时候，当时你说叫我试一下，我说那你就给我找了一杯水来，当时就感觉就。喝水吞咽基本上没有说100%的那个，但是基本上我觉得80%、90%这样子是改善了的。对，就是当时一次扎完了就这样。回去以后呢，我吃饭的时候，假如说我吞一口比较大的东西，或者那个东西比较硬的话，还是会有点感觉。但是正常的吃饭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感觉不出来了。然后到第二天呢，就基本上吞咽一点问题没有了。就这个嗝，就打嗝的症状呢，还有一点。我感觉就是没像吞咽的那么缓解的那么。现在还遗留一些什么症状吗？我没有，我今天早上就专门我说我要来看医生，我要先自己感受一下有没有哪里，因为我知道后边疼是肯定不疼了，吞咽也没问题，唯一就是那个嗝，我说还有没有，所以我今天早上起来喝水吃东西，一直我就在感觉，我原来就是特别吃完东西以后，就一直想打嗝，可是呢就堵在那出来，就那种感觉，今天到目前为止没有症状，所以我就觉得应该是完全恢复了，我觉得。